郑伊健近日于红馆举行一连九场的歌唱，他的外妻蒙嘉慧以及一众圈中好友都有去支持。梁子佩和老公虽然身在外地旅游，但他都有在网上欣赏伊健的演唱会片段。未知梁子佩爸爸是否郑伊健的粉丝，梁子佩今日分享了一张爸爸年轻时的照片，留言写住：今朝爸爸俾咗年少时的相俾我，他问我他似唔似郑伊健，你哋话呢？相中他的爸爸看来确有几分似伊健，有不少网民亦留言大赞他爸爸，话好靓仔好有型啊，靓仔过伊健，伊健都是学你爸爸。而郑俊文亦留言表示持续伊健。